Hello，大家好，我是曲哥。之前我又多次提到中产阶级返贫几乎是不可避免的。虽然很多人并不相信，为什么不信呢？因为大部分中产手里至少有2套以上的房子，曲哥现在目前1套都没有。这些房子几乎是他们所有的资产，奋斗了一辈子就是为了这个房地产。中国的中产和国外的中产有一个很大的区别，那就是他们只钟情于房产，不像国外可以投资美股，可以投资高科技企业，而且手里几乎不留任何的现金，只要一有钱，第一个念头就是买房。如果手里有钱不去买房，在这些中产眼里，那就是浪费资金，是一种非常愚蠢的行为。因此，中国绝大多数中产的资金都集中在房子上，平均每一家至少有2套以上的房子。数据显示，中国家庭拥有1套房的比例超过90%，而拥有2套房的比例也超过了40%。这40%以上的2套房家庭，就是中国庞大的中产阶级，涉及到的人数高达数亿。我之前多次提到，1998年至2022年，长达25年的中国房地产上升周期已经彻底结束了。进入2023年后，房地产将进入一个可能长达30年的下行周期。在未来的30年里，房价会呈现长期缓慢下行。目前我国的城市房价收入比普遍在20倍以上，例如杭州、南京、重庆、武汉等2线城市的房价收入比多超过了20至25倍，一线城市更是夸张。像北京、上海、深圳等1线城市的房价收入比高达30倍以上，甚至达到40倍，这已经远远超出了国际合理值。这也就意味着，普通老百姓即使掏空了6个口袋，透支未来几十年的收入，甚至一辈子也买不起1套房。要实现房地产的软着陆，我们需要以时间换空间。也就是说，如果不想让房价大跌，又希望人们能买得起这个房子那么只有一个办法，那就是在短时间内提高居民的收入。但这显然是不大可能的。因此，只剩下最后一条路，就是在对房价进行限价的前提下，稳住房价，不让它在短期内大跌，然后把时间无限给它拉长，直到有一天人们的收入水平提高到能够满足房价收入比降至国际合理值。这段时间，从过去中国人民收入水平提高的进程来看，至少需要30年。当然，还有一种可能，就是在大家收入不变的前提下，房价在短期内暴跌至房价收入比达到国际合理水平。这样一来，房地产市场自然也会快速的回暖，但这显然是国家不允许的。所以目前来看，唯一的办法就是以时间换空间，也就是所谓的房地产软着陆。而在未来30年房价持续缓跌不涨的情况下，影响最大的一群人就是那些前期买了2套房以上的数亿中产阶级因为在这个过程中，他们中的绝大多数人都是用贷款去买房的，背负着每个月沉重的房贷，同时还要面对收入略减的情况下，工作是否稳定，家人是否健康，孩子是否出国留学等一系列问题，而这一切都是个未知数。只要有任何一个方面出现问题，他们就可能面临断供的风险，导致资产大幅度缩水。更何况在未来的30年里，随着房价的持续下跌，人口减少，房子导致供不应求的现象就会加剧。推出房地产税、空置税等政策势在必行，这些对于拥有2套房以上的中产无疑雪上加霜。直白点说，未来很长一段时间，绝大多数人手上的房子，或者说你买得起的房子，房价都会下跌，你的资产只会不断的缩水。所以中产返贫已经是不可避免的一个现象了。有位北漂网友在2017年的时候做了一个决定，高价买入了北京市附近的燕郊镇一套3居室，总价430万。他当时付了130万的首付，剩下的300万选择了30年的贷款，每个月需要还1万块钱。他当时想着能够进行资产保值嘛，但是转眼7年过去了，他惊讶的发现
当初花430万买的房子，现在市值也只有200万，价格直接腰斩。这意味着他不仅贷款的300万1分钱没还上，还把130万的本金给亏进去了。更糟糕的是，现在这300万的贷款已经远远超过了房子的市场价值啊！于是他做了一个艰难的决定，弃房断供。断供之后他会经历什么？第一天他心里会觉得特别爽，因为终于摆脱了房奴的身份。可是1个月后他就收到了短信，先生，你已经逾期了10天。再过1个月，2个月后又一条短信，先生，你已经逾期了40天。再过1个月，短信提醒他已经逾期了70天。3个月后，短信不再来了，而是银行打电话过来催他还本金。到了第7个月，电话也不响了，取而代之的就是一封快递，里面是一份法院的通知书，告知他什么时候开庭。开庭一般会走快速程序，最多2个月后判决书就下来了。即使这样，他还是赖在房子里不交钱。没钱对吧？没关系，你可以继续住在里面。不过银行可不会坐视不管让你白住，他们会申请执行局冻结房产，给你的房产贴个封条，接着就会拿到网上去拍卖。如果市场价是200万，那么实际拍卖价格最多也就160万。通常是在限购的情况下，按市场价的8折来进行拍卖。房子拍卖后，他会发现，尽管卖了160万，但是欠银行300多万并没有减少，反而因为不履行还款义务，利息从原来的5%涨到了20%，这样一来，本金和利息都大大增加了。再加上官司费用，包括律师费、执行费，总共可能需要15到20万。最终，他欠银行的债务从原来300万变成了接近400万。卖房所得的160万抵债后，他仍然欠银行200多万，加上每年高达20%的利息，这笔债务会一直压在他身上，而且他会被列为失信执行人。这意味着未来他的生活将会被这些贷款和高额的利息压得喘不过气来。最关键的是，他的孩子也会受到影响。告诫大家，买房一定要量力而行，避免负债累累，一夜回到解放前啊！有广州的网友问我，最近该不该买房？我建议大家真的不是刚需就没必要去买房了，尤其不要高杠杆的去买房。不要以为现在首付比例降到了15%，可以轻松上车。其实月供压力也不小的，未来可能会有很多人因为你买了房还不起贷款而进行断供的，大把人在。而且现在市场上每天都有新增很多的二手房，目前广州挂牌的二手房已经有20万套啊！20万套是个什么概念？远超深圳、北京、上海。其次，现在广州的楼市已经彻底进入了严重的2极分化阶段，涨价几乎是不可能的，房价也不会像早些年那样大幅度上涨。大家明显感觉到身边卖房子的人越来越多，这只是个开始，未来的楼市不可能逆风翻盘的。简单来说，未来很长一段时间房源不会短缺，房价也难以上涨，特别是中心区的老破小千万不要碰这种房子，以后你想送给人家都没人要，是典型的不动产了。因此今天我要告诉大家的是，手上有钱千万不要乱买房，尤其不要买那些期房很有可能你一辈子的积蓄就打水漂了，你连找哭的地方都没地方。所以现在你将钱变成房子是轻而易举，但是你想将房子卖出去变成钱，那就是非常不容易上车容易下车难，到时候还欠一屁股债。感谢大家的观看，我是曲哥，我们下期再见，拜拜。